大家好，我是复健科陈向红医师。现阶段国内疫情趋缓，鼓励民众可以适当的走出户外踏青或运动，提高免疫力，响应防疫新生活。民众在进行户外活动时，切勿忽略个人的卫生防疫措施，包括一、随时保持手部的干净，使用肥皂洗手或制备酒精干洗手；二、在户外通风良好的场地，也要适当维持社交距离。三、建议随时携带毛巾，避免直接用手触摸眼、口、鼻。结束户外活动回家后，请尽快换上干净的衣服，降低病毒感染的疑虑，保护自己也保护家人。防疫新生活运动，一起健康又乐活。